那我们现在就已经突破了300场，好，所以这个云林县这边是努力最多的地方。那另外大厂带小厂的地方哈，这个总共是3场，云林县就占了7场，所以大部分都是云林县在推动的，非常的不遗余力。所以也谢谢这个县政府团队的一个帮忙哈，让我们那个整个推动计划这个可以更顺利的进行哈，那也是让整个一个早扎早愈的一个推动计划这个可以更顺利的成功。 丁医师这边这个厂的话，就是一个非常棒的示范。那我们很期待大厂带小厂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有许多的这个畜牧业者，我们就大家一起来，不管是从我们的这个猪粪尿，或者是说我们的废水，甚至我们的沼气啊，这些都可以变成是黄金资源再利用。那让我们的农特产，让我们的整个土地，让我们整个环保，还有让我们整个农业，它是可以共创多赢。 养猪业在台湾来讲，从过去到现在，大家一直认为是一个制造脏乱、制造环境污染的一个问题。我就是要扭转社会对这个旧的观念来改变。我现在所要讲的，养猪业一定会有前瞻，一定会有前途。 不会是像大家想的，养猪业是一个末路。在我来讲，它才正在开始。